美国上下正在进行中期选举的造势，无论是特朗普还是奥巴马或者其他重量级议员，都在各地演讲、参加活动，为本党进行不遗余力的宣传。从媒体上看到，美国人的爱国热情在选举造势活动中表现得很明显，他们不断挥舞国旗，不断呼喊支持候选人的口号，气氛很不错。由此，穆叔愿意用这篇来介绍一下所理解的美国爱国主义到底什么样，也是一篇常识课，因为不少朋友可能对此并不了解，但需要客观认识，大家一起探讨。任何国家都有爱国主义教育，美国也一样，而且美国的爱国主义教育其实各个场合无处不在，公开的不少，潜移默化进行的更多。主要谈三点。第一，美国的爱国主义教育和西方民主结合得很密切。美国是西方民主继承最好的国家之一，也是历史上对西方民主做过巨大贡献的国家之一。比如美国的独立宣言，在人类历史上第一次把人的权利和国家的权利结合在一起，看得同样重要，高度彰显了人权的重要性，这随后成了西方民主制度的基础之一。因此美国的爱国主义与美国人对外推广和宣扬他们的民主、人权、自由、博爱的理念有着绝对的一致性。也就是说，当美国对外展示他们帮助弱小国家抗击侵略、打败邪恶国家对美国利益的侵犯、惩罚损害人权的国际犯罪行为时，其实就是在宣传美国的爱国主义。因为这些行为本质上都美国的意识形态，而且也是美国人自认为在全世界保护的意识形态。美国自诩成了人权的捍卫者，美国人心里也有这种民主情结，国家与老百姓的意识形态高度契合，当然是爱国的最高境界了。第二，美国爱国主义教育相比历史更关注现实，因为美国历史才240多年，虽然也有一些历史上的爱国故事，但美国政府因为是民选的，经常轮换，所以一般很重视宣传在本政府统治内出现的一些爱国行为，对历史上的爱国主义教育的效果也难以和现实效果相比。举个例子，前一段美国和土耳其为什么闹翻，就因为一个美国律师，当得知美国牧师布伦森被土耳其拘禁，特朗普不干了，不仅完全没有放弃营救，特朗普作为总统几次三番要求土耳其放人，不放人就制裁，结果真的制裁了，在重压下土耳其只能放人。随后美国总统接见，双方的误边全国直播，布伦森当着全国观众现场为特朗普祈祷上帝保佑，这就是关注现实的爱国主义教育，也是把意识形态自然而然灌输进来的爱国主义。他其实根本不用告诉老百姓这是爱国主义，但特朗普用自己的行为，美国政府用自己的行动，布伦森用自己的行动，都毫无疑问地告诉美国人，他们在这个国家生活是得到总统尊重的，尊严是有保障的。老百姓潜移默化的就得到了这个印象，而且又有上帝保佑的加持，当然更会爱国了。第三，美国爱国主义教育宣扬英雄主义精神比较多，这与美国全球地位是相称的。美国的政治运作很多都是比较黑暗甚至肮脏的，其实全球都差不多，但美国的被揭露的更多。美国电影电视剧存在很多揭露现实题材的内容，比如纸牌屋、国土安全等，既表现了美国政治的黑暗，但同时应该也注意到很多都彰显了美国对外政策的英雄主义。老百姓看到这些，既满足了对政治运作的窥视欲，又能够看到国家对外的英雄主义精神，这其实既符合美国人认为华盛顿政客肮脏，但把每一届政府和国家区分开来的主流心态。也就是说，美国精神不是某一届政府勾心斗角能够体现的，是从古至今美国人为了自己的利益和国际的利益融合在一起的产物。
绝大多数美国人生活在一个骄傲乃至自负的国度当中，从小就被教育美国是自由的天堂。实际上，美国作为一个移民国家，使得美国人几乎都认为美国本来就应该全球性的行为，当然要对全球负责，于是美国军队的主要职责才能对外，对内几乎看不到美国军队的身影。这是与美国全球霸权的现实密切相关，且符合老百姓认知的。所以这种爱国主义比较有趣，是其他国家难以比拟的，因为他们不具备移民国家的条件以及美国全球霸权的地位。你让日本人、俄罗斯人认为日本和俄罗斯一定要对全球所有事情负责，恐怕很多人会觉得你很奇怪吧。比如这次沙特记者遇害案，俄罗斯就没什么声音，几乎是事不关己高高挂起的姿态，而特朗普则非常激动，这当然有利益存在，同时也是美国希望以此来展示自己国家价值观的时机。毕竟美国老百姓认为维护人权是爱美国的核心，如果美国总统不对外维护人权，不做人权的捍卫者，他们也就不会爱这个国家了。你如何看待美国的爱国主义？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